小妹妹，你已经到家了，为什么还不回家？别叫我小妹妹，我不是小妹妹。小飞哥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再找你玩呢？这是最后一次啊！不行，我初吻都给你了，你说好要对我负责的。我什么时候说要对你负责的？再说啊，谁现在是你的初吻？我发誓，那可是我的初吻。好好好，我是真心喜欢你的，可你呢？我好不容易第一次这么喜欢一个人，可你就讨厌我。没说讨厌你，那你就是喜欢我。我也没说喜欢你。那你不还是讨厌我吗？好好好，过几天我再带你出去玩，好吗？真的，别骗我。我不骗你。快回家吧。你在干嘛？没事。哎，东飞哥，我知道你一个秘密，你有低血糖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在回来路上，我偷看了你的钱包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里面有一个诊断书，所以你才一直吃棒棒糖，对吧？喂？什么？我马上到。我不能再陪你了。太帅了！老大，我跟你说，你真的料事如神，要不是你让我跟着大刀肯定出位。你跟叶志兴什么关系？我让你起来了，对。你为什么要指使人偷袭他们两个？偷袭？我怎么可能偷袭叶志兴？我告诉你，那是一次很完美的苦肉计。我跟你说，要不是你们，我早就成功了。气死我了！哎，什么苦肉计啊？行了行了，我跟叶志奇没什么关系。那你证明一下你自己。不是你有病吧你？行了，你走吧。真的？走。哎，滚！老大，你就这么让他走了？我觉得他没什么问题。以后啊，你尽量不要把人带到这个地方，万一有人看到，怎么办？明白。是我考虑不周。如果有可疑的人再出现，立即告诉我。干嘛？今晚你没事吧？有没有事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再说了，我让你进来了吗？对不起啊。一句对不起就行了。说，你今天晚上干什么去？没干嘛。回答我的问题。我睡觉了。晚安。林总，您推行的电商计划已经在红顶的几家商铺进行试水了，可是咱们的业绩还是没有明显的提升。我想，如果真的要推行这个计划，光坐在办公室里想办法是没有用的。这个想法我很早也就有了。作为一个集团的总裁，上一次去自家商场已经是2、3年前的事了。既然林总早就有这个想法，那我们就着手去准备了。好。哎，那怎么了？怎么了他们？老夫跟你说多少次，这层谁让你就上来了？哎，林总，
怎么了？这段飞啊，不让上这层，说多少次了，从来都不听。我是来给云总送钥匙的，我们几个保安帮云总搬家。不是你再搬什么，你也……云总，您搬家了？是，刚搬的。云总，您搬到哪儿去了？那条路叫什么来着？云海路。云海路，那正好咱们集团有一间仓库在那边附近，要不你就去那儿做调研吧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那云总没什么事，我先走了。那我们也先走了。好。这段飞啊，从来都不遵守集体规章制度。云总，你看，这不是我们的概念吗？别剽窃了。今天召开紧急会议的原因，相信大家都已经清楚。红鼎集团地产广告第一批概念海报，海报还没有推出，竟有2家地产公司推出了相同的概念。我想知道这是为什么。云总的意思是我们公司内部出现了叛徒。据调查，我们公司的网络在今天上午遭到了黑客的入侵，大部分内部文件已经被窃取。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突破我们公司的网络壁垒，看来对方一定是来头不小。廖主任，公司的网络保护一直都是由安保部来负责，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个交代。我建议在咱们公司内部成立一个监察小组，彻查隐藏在咱们公司内部的叛徒。好。谁呀？进来。段飞，段飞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给云总送晚饭。段飞，这里你不能进来，把东西放下，你先出去吧。云总，不好意思啊，是我管教下属不严。窃取红鼎资料这件事情，干得确实漂亮。只要能慢慢瓦解红鼎的势力，我当然会拼尽全力来协助你们。既然这样，就让我们大干一场吧。